微乐双风扇继续上车。微乐空调。您好，主人。打开空调。好的，已为您打开空调。5度。好的，空调温度已设定为5度。6度。好的，空调温度已设定为6度。打开扫风。好的，打开扫风。关闭扫风。好的，关闭扫风。强制模式。好的，已为您切换为强劲模式。睡眠模式。好的，已为您设置为睡眠模式。电瓶电压。好的，显示电瓶电压。关闭空调。好的，已为您关闭空调。